从圣经真理点亮生命，从心灵故事启迪人生。灵命日亮，每日与你同心同行。各位弟兄姊妹平安，让我哋以下嘅时间安静落嚟，嚟到主嘅面前，一齐聆听上帝嘅话语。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主题系谦卑求助。我哋先听一听《使徒行传》二章四十二至四十七节。第四十二节，都恒心遵守使徒的教训，彼此交接、擘饼、祈祷。众人都惧怕，使徒又行了许多奇事神迹。信的人都在一处，凡物共用，并且卖了田产、家业，照各人所需用的分给各人。他们天天同心合意，恒切地在殿里，且在家中擘饼，存着欢喜诚实的心用饭。第四十七节，赞美上帝，得众民的喜爱，主将得救的人天天加给他们。我同妻子准备举办一个派对，随着时间嘅来临，我哋不免有啲担心，有好多人要嚟，咁我哋系咪要向餐馆订购食物呢？如果我哋自己预备食物，咁需唔需要买一个烤肉架呢？纵然嗰日唔太可能会落雨，但系我哋系咪需要买一个帐篷呢？咁样一嚟，呢一场派对嘅花费就会变得越嚟越高，而且我哋亦冇俾其他人机会参与预备嘅工作。我哋样样都想自己嚟，就错失咗接受他人帮助嘅机会。对于基督徒群体，圣经嘅教导系要我哋为人付出，亦都要接受别人嘅帮助。即使喺人类堕落之前，亚当亦都需要帮手。圣经教导我们要参考别人的建议，亦都要让别人分担我们的重担。在初代教会之中，众人凡物共用，彼此分享田产家业，他们不会独善其身，而是好美好地互相依靠和存活，彼此分享、借用、给予和接受。而最后，我们决定请每一位朋友带些沙律或者甜品来参加派对。邻居也都带来了烤肉架，另一个朋友带来了帐篷，寻求帮助，令到我们和其他人建立起更坚定的情谊。而众人准备的食物也都更加多样化，为大家带来更多乐趣。在我们这个时代，如果样样都能够自给自足，可能会让人心生骄傲。但是上帝赐恩给谦卑的人，包括谦卑寻求帮助的人。各位朋友，不知道有些什么阻碍着你向人求助呢？而家嘅你需要边一啲物品系可以向别人借而唔需要花钱买噶？使徒行传二章四十四节提醒我哋话：信的人都在一处，凡物共用。邀请你我哋一齐祷告啊！亲爱嘅上帝啊，好感谢你让人彼此间有相互依存嘅关系，求你帮助我谦卑地生活。能够与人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奉主名求，阿门。灵粮透视，在使徒行传二章四十四节描绘教会合一以及众信徒互相帮补，经文话信的人都在一处，凡物共用。在第四章也都同样提到这个概念。在第三十二节，新普及译本经文话：所有信徒同心合意，没有人觉得有什么东西属于自己，
大家都繁密共享。公用和共享都是翻译来自希腊文词汇 konos， 意思是共同的、共通的、公共的。此外，亦都可以指在礼仪方面不洁净的事物。在《使徒行传》四章三十二节就有一个和这个词语相反的词汇 idios， 这里是翻译为自己的，或者翻译为没有一个人说有一样东西是属于他自己的。这些章节对于初代教会的描述是展现出充满活力，因着圣灵而形成的合一和谦卑，引导信徒无私给予并且坦然接受。求圣灵帮助我们好好活好今天，继续靠主前行。如果你对今日的内容有所共鸣，邀请你可以转载和其他人分享，又或者可以下载灵命日粮的手机应用程式，继续收听其他的属灵材料，甚或你都可以留言和我们分享，彼此代祷。愿上帝赐福与你。